对于蛮多人来说，飞行可能是个让人紧绷的经历，即便是具有多年经验的人，也可能会这么告诉你：你不仅得当个有实务能力的乘客，事先整理好一切，你还要准备好面对出乎预料的状况。有些人甚至按着严格的行事表做事，只是为了要掌握先机。然而，这套方法不一定够用，有些特定的事情我们往往会忘记。比方说，你知道在坐飞机之前绝不该做的事情是什么吗？比方说，把你的税单归档，或者是抢银行。开玩笑的啦。对于完全不知道我在说什么的人，以下几项提示就是你应该避免的事情。一，把你的文件放进一个小包包，把你的护照、机票、一些钱放在小袋子里。似乎是个很实用的想法，然而这么做会出现许多问题。我们先假设你要带上飞机的已经有背包以及随身包了，如果你再带了一个装有重要文件的小袋子，这样不只难以时时注意到，而且这样非常容易搞丢。从这个角度想吧，如果你在机场搞丢背包，找回来的机会蛮大的，因为背包很大，小包包会比较难被看到。而且如果被临时起意的小偷看到，他们很容易就能藏起小包包。二，没运用网络报到。我们把网络报到的手续视为我们不想处理的一件义务，暂时啦。然而这比表面上看起来重要。大多数的航空公司会超卖机票，这不是秘密，而且有时候会拒绝乘客登机。但是运用网络报到选项，你相当于保证了自己会去机场登上该班机，所以这件事越早做越好。这个小麻烦很重要的另一个原因是因为你可以选择想要的机位，而且有时还保证能快速登机。我们当然不该遗忘那些喜欢轻便包包的极简旅行者。如果你只有随身行李，你实在没有理由要去报到柜台走一回。如此一来，网络报到就让你能直接到安检哨，这样对大家来说都是双赢。三，为超重的行李付费。既然我们还在随身包以及行李的主题上，那就来谈谈你的行李重量吧。旅客常常打包了过重的行李，但自以为还在范围内。等他们在报到处把行李放上去称时，他们才在震惊，然后拉锯战就开始了，生存还是毁灭？对不起，不是这个，付钱还是丢掉。要避免这种尴尬的状况，你可以在家先称过行李，或者你可以限制自己，不要打包那些机场里找得到的必要性物品。例如，你包了一罐洗发精、刮胡膏、止汗剂吧，依尺寸而定，这些可能重达 1.1 公斤。如果你要付超重费的话，跟买全新的比起来，你要付3倍的价钱。所以呢，帮自己省点麻烦，开始购物吧。4，没有先看座位图。对许多人来说，这似乎没有很重要，但你不会想要卡在狭小空间里好几个小时，连伸伸腿都没办法。因此，在你期待已久的旅程之前，请确认自己有看过一些揭露秘密的网站，比方说哪些座位的腿部空间比较宽敞，哪些靠近出口，哪些远离臭臭的厕所，以及哪些靠近充电插座。5，把行李箱包起来。许多乘客会用塑胶膜包覆行李箱，增加一层额外的保护，不论是为了阻止行李搬运人员打开行李，或是为了避免刮伤以及一般性损伤。但这个方法不只伤害环境，对乘客自己来说也很不方便。就说你都准备好要报到了吧，然后你意识到自己的护照位于包得紧紧的行李箱里。不幸的是，你没有其他选择，只能把塑胶膜切开，拿出你的文件，然后把膜给丢了。最好是花点钱买品质良好的锁来确保安全，或者试试能够重复使用的外包，这样能够维持行李漂亮又干净。6，去第一个安全检查哨。紧接着护照查验的后面就开始旅程中压力最大的部分了，那就是安全检查哨。很多人会自动走向第一个安检柜台，这一个往往都太多人，他们排队排超久，但其他安检柜台居然没有人。这可能有几个原因，主要原因是最后面的柜台没人排队，旅客就以为那个是关闭的。还有些旅客不想要一路走到最后一个柜台去过安检，因此造成了延迟。下次你在机场的时候，请记得
不要跟着众人走。7. 把液体放在随身行李中。既然我们还在安检站，那就别忘了携带液体上飞机的严格规定。每个人和他们的阿嬷都知道，你不能携带超过100毫升在你的随身行李里面。问题不在于大家不记得法规，而是大家忘记自己打包了什么。比方说香水、洗发精、美发产品总是会莫名其妙地跑进随身包包里，因为放这些在行李箱里面会太重，而安检人员往往会把这些给丢了。其他时候呢，大家以为可以在大容器里携带少于100毫升的液体，但这样也是不行的，因为没有什么方法能快速测量容器里面的液体量。安检宁可把这些丢掉。下次旅行的时候，请确实检查自己携带的液体量，并将它们放进透明的袋子里，以便加速查验程序。而这就带到下一点了。8. 在通过安检后就放松。在紧张吓人的安检站之后，你可以在免税店犒赏自己一点小礼物了。但这是个问题，我不是要讲消费主义。大家看，多数机场都拥有超大免税店，事实上有一些非常之大，你就算有2个小时也无法全部逛一轮，这就表示会忘记时间。许多班机延迟是因为旅客还在到处闲晃，以为自己还有许多时间。9. 尝试不寻常的餐点。我懂那种感觉，就在你要展开新旅程之前，脑子里会有个声音告诉你，嘿，既然我有这心情，何不在食物上冒点险呢？还不要听他的哟。在尝试新的料理或是新食物的时候，你不知道自己的肠胃会有什么反应，所以在即将上飞机之前，万万不可这么做。不只是这样而已，当你在飞机上的时候，你发生消化不良的可能性会加倍。发生的原因是机舱中的气压比海平面的气压低，因此气体会膨胀。你可能不只是经历消化不良的不适而已，胀气的感觉也是无法避免的。还好有些食物能帮你避免这些问题，你可以试试看马铃薯、姜黄，或是喜欢水果的人可以试试凤梨。10. 忘记乱流这回事。每个人对飞行的反应都不同，比方说有的人无法忍受乱流，这会让他们觉得反胃。不止这样，他们整趟飞行都会觉得头晕、想吐、不舒服。如果你也是其中一员，别担心，因为这有几种解决方式。对乱流敏感的旅客来说，最好的飞行时间是冬季、早晨、深夜。如果你在思考何以乱流有如此特权，能够自己选择绽放光彩的时间，那么我们就来个科学小教室吧。乱流是由气块或者是空气泡泡造成的，在温暖的时候，这些气块会在空中上升，直到气块与周遭的气温相同或低于气温的时候才会停止。它们上升的时候会形成空气包，这就是我们所称的乱流。因此，在早晨太阳出来之前以及深夜之后，你比较不会经历到大型的乱流。11. 丢弃抗菌纸巾。我了，并非每个人都有细菌恐惧症，但机场是你最容易被传染的地方之一，甚至是你通过安检的时候所使用的盒子，那上面的细菌比公厕还多。所以带些抗菌纸巾和消毒剂来保护自己，这是真正的保命符。12. 没考虑时差。93%坐飞机的人会感觉到时差，避免时差的最好方式是把你的手表，可能还有你的手机，调整到目的地的时间。你能够预防的方式还有在飞行的前半段睡觉，剩余的航程保持清醒。你还要记得充分补水。如果你想再进一步，请记得吃水分丰富的水果当点心，如西瓜、西洋芹、小黄瓜及草莓。那你呢？你有任何秘诀是旅客即将登机前应该记住的吗？请分享在下面的留言区。如果你今天学到新东西，请帮这部影片按赞并与朋友分享。但是嘿，还不要飞去任何地方啦！我们有超过2000支超酷影片，你千万不要错过。你只要选择左边或是右边的影片，点一下即可享受观看乐趣。请持续锁定亮生活频道。